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，感恩龙天护法神，感恩恩师卢军宏台长。这是我在网上认识的一位佛友，他是1988年属龙的，得的是乳腺癌。一年前学习的心灵法门，但是学习心灵法门半年前不精进，三天打鱼两天晒网。今年4月份发现得了乳腺癌之后，许愿吃全素，目前发愿念了1000张小房子，放生1000条鱼，目前已经念了500张小房子。88年属龙，右乳房，右乳房的边上，这里不好，左乳房的中间不好。对对。告诉你，看下去还有毛病，心脏不好。对对。再往下看，腰不好。对。再往下看，肠胃不好。是是的。哎呦，妇科也不好。对，有子宫肌瘤。啊，蛮大的，一个大的，两个小的。对对对。鼓掌。再看下去，脚上有鸡眼。啊，你要好好修，你今天碰到台长了，算你有救了，明白吗？我告诉你，他这个左乳房啊，好像已经不一样了。好像已经有动过手术一样了，做穿刺了已经。什么？做了穿刺病理。看见了吧？看见了吧？我看了不正常。那现在，你叫他放生要15000条鱼。好的。你记下来，小丫头。嗯。15000条鱼，好吗？好。你身上有灵性了。你结过婚吗？没结过婚。没结什么婚是吧？对。但是不好意思告诉你啊，没关系吧？你这里 没关系，师傅。啊，你身上有小孩子。对对，师傅，做过打过胎，我忏悔，师傅。鼓掌。看见了吗？当场给你们颜色看。啊，打胎，我告诉你，我已经很保留了。我说问你先结过婚没有，对不对啊？你自己好好的忏悔吧。明白了吗？明白了，师父。我告诉你，这个孩子现在在你身上，很麻烦，你一定要好好把它超度掉，好吗？好的，好的，师父。你关节也不好。对对。身上骨头响啊，缺钙。对 对, 对，特别早上起来的时候。看见吗？看病啊，帮你看病，其他没什么问题。你这个人像男人性格。对对对。你过去做了很多不如理不如法的事情。是的，师父。而且你是倒贴的，对人家很好。对，我看你的图腾都是对人家男的很好。对，买东西啊，请人家吃饭啊，你的条件不错。对对，师父，是的。忏悔。我忏悔，师父。我错了，师父。小房子一共要念420张。师父许愿许了1000张，现在已经念了500多张了。那好了，差不多了，还400多张嘛。嗯。没什么大问题。啊，师父，图腾的颜色能帮看？我看看啊。你左乳房没有扩散，你要当心你的右乳房刚刚靠近边上那个地方。哦，明白。不大好，我告诉你，你自己告诉我，这里已经有胀痛感了。对对对，是腋下都有了现在。右面，对，都有，两边一下都有。看见吗？看见吗？吃全素了没有？吃了，已经。每天吃螺旋藻。好。好吧。好。还要吃卵磷脂。好。没有什么问题，我可以保你最近的4年当中没有生命危险，好好念经。好的，好吧。师父是这样的，就是从我得了病开始，我就开始发愿，然后我在做化疗嘛，化疗就4次之后才能手术，这刚做完第4次化疗，然后我现在就能站在这儿，然后我的白细胞正常的就是一点都不低，医生都特别的惊讶，然后特别惊讶，没有菩萨帮助你啊，特别惊讶，对呀、啊，你去看看每天死多少人呐、啊。对对对，怎么你到你这里就一声惊讶了？然后我在梦里边梦见过，就是那个台长您告诉我得的不是癌症，
然后还有观世音。那你如果听到台长在梦中告诉你，我的法身很厉害的，只要我告诉你说不是癌症，你赶快要当心了。因为很多都是哎，我不能讲的了一些话。然后还有就是我在就是六月份的时候，也是梦中，然后菩萨妈妈对我说，让我7月12号做手术。然后那个这次我去医院的时候，医生真的告诉我是我的日期已经定了，是在7月12号。看见吗？我告诉你，我刚刚看你这个乳房并不是癌症，但是里边有乳腺增生。血液增生，听得懂吗？听懂了。所以你做这个手术帮你调整一下，我觉得也不是一件坏事情。你不要担心，不是癌症你死不掉，但是你要记住了，这是给你现实当中颜色看，因为你做错很多事情，而且你从现在开始每天要念3遍礼佛大忏悔文。好的师父。好好放生。好的好的师父。真的没出息了，你自己知道年轻的时候做的事情晚年不要报的。是的师父，忏悔师父，我一定好好做。还要渡人，你看人家网上怎么渡你的啦。对对对，你看看他怎么没病的啦，人家念经呀。对对对，好好修了下去啊。感恩师父，感恩师父。这个图腾的张涵宁图腾的号是山东的一个同修让的，他在此非常感恩山东的同修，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恩师卢军宏台长。